不开机保资料，正常使用突然黑屏后，尝试多种方法无法开机，密码5757，要求机上所有的资料保留，维修好后保价寄回。保价寄回，我怀疑他这个曾经吃的这个快递的亏了。来，我们通电，先看电流，它现在就是正常使用，不开机，现在需要保留。又要坏了，通电发现漏电350啊，310，但是现在肯定是电源烧了。来看这里，啊，这个地方发了啊。我们刚才已经通过热成像观察出来是在这个地方发热，但这个地方发热呢，它的反面是硬盘。它不可能是硬盘漏电，所以呢，它肯定是电源漏电。所以这个机器我们现在更换电源，能不能解决这个问题？从刚才的热成像来看的话，这个机器有没有可能是在正常使用的时候把电源给搞烧掉了？电源。好了，电源BBQ。资料保住了没有？保住了，师傅打一波保住了。开局先换个电源，提神，这电流都不用试了，直接装屏，开机进系统搞定。你说我这种是自信，还是就有这本事？你们抓紧时间互动一下。等一下，不要盲目自信搞翻车了都。哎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要翻车。好，没问题啊。OK， 没有问题啊，没有问题，搞定，资料也保住了，出门也可以了。然后这个问题就是正常直接烧电源保资料。